才讲的是什么呀？刚才讲的是这个回声是吧？各种各样的回声。那么回声呢，就很像这个声波啊，声波就是一种波呀，打到这个墙上，哎，反弹回来了，哎，一个波反弹回来了不止，又弹到那边又反弹回来了。哎，有句话嘛，一波还未平息，一波又来侵袭，茫茫人海狂风暴雨，一波还来不及，一波早就过去。这个一生一世如梦初醒。深深太平洋的深深伤心啊！你这又唱什么古董歌呢？哎，这个有感而发嘛，这就像波浪似的，一波一波的。那么回声啊是一波一波的，但是这个混响就不是了。混响跟回声最大的区别是，混响它不是一波一波的，它是什么样的？这个消失时间，哎，就像一个声音打到你耳朵里面，然后有一个余音未绝的这种感觉，比这回声更复杂，是吧？看一下回响。听一下原始声音。不识庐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哎，这混响类呢，比如说房间混响，哎，进去之后可以看一下。不识庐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哎，如果让它更湿一些。不识庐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哎，那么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 preset， 对吧？不识庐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哎，那么它还有一些对频段的控制啊，对立体声的宽度啊。不识庐山真面目。哎，早反射。不识庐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这是它的衰减时间。这衰减，这衰减时间如果长的话，它是不是这整个它这过程就比较长？混响的这过程长。为什么叫混响呢？因为有的时候，假如说你在一个空旷的地方去演奏一个乐器的话，没什么气势啊。当这个你在一个屋子里面，尤其这种音乐厅之类的，哎，周围四面八方这个有这个回声，这个设置根据声学原理设置的很好的情况下。哎，那么你这个声音啊，这个交替过来就很有气势，非常有意思，是吧？那么咱们再看一个其他的，我们看一个什么其他的呢？还是混响里面，再看一个这个房间混响吧。哎，房间混响，哎，刚才看的就是房间混响，回旋混响。哎，回旋混响你可以看到，它也是一个 VST 插件，也就是说它可以放在机架上或者在多轨里面用，对吧？哎，一个很冷的 house， 哎，听一下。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啊，确实很寒，是吧？那么这块还有一些什么呢？这个 Bitter Highway 或者 Public Access TV。不识庐山真面目，这是大厅里的 TV。身在此山。那么这里面呢也有一些预设，是吧 ？Under the Bridge 在大桥底下。不识庐山真面目。身在此山中。哎，你仔细去听，会有这种细节的区别，是吧？那么宽度是什么意思？如果把宽度调低一点，不识庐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哎，效果不明显，是吧？不识庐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这个是比较靠后，我感觉这个声音比较多啊。另外呢，就是这个房间大小，哎，调小一点。不识庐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哎，它这个反射就比较快，是吧？当然咱们可以自己建立预设，是吧？那么这一类东西就是混响啊。好，咱们再看一个啊。好，咱们看一个这个简易混响。简易混响呢，哎，非常简单，实际上它就是把这个混响的最基本的东西告诉你了。第一个是衰减时间啊，衰减时间。第二个呢是早反射时间，就是说你什么时候开始这个最早的反射，然后是慢反射，就是你这个反射的这个坡度是多大，是吧？最后一个是这个感知啊，是吸收啊，是反射呀。如果都是反射，就声音很强，是吧？如果都吸收了呢，就没什么反射。那么最底下呢，输出电平的干和湿就指的是原始声和效果声，是吧？这是最基本的。那么咱们可以再回过头来看一下这个延迟和回声里面有一个房间回声，哎，这个房间回声非常有意思，你可以
设置它的这个前后左右啊，前后左右都有面墙是吧？都设置好了，结果它这个效果声音就自然而然给你出来了啊，左右声道还是挺好的。不识庐山真面目，不识庐山真面目。哎，那么这个呢，就是这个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房间回声啊，它叫这个回声室。那么好，咱们这次呢就讲的是回声是吧？咱们下次讲什么呢？下次讲的是这个滤波类效果器，也叫 EQ。这次就是这样，谢谢大家，再见。